好的，好，今天发现好久不见各位，来，我们来看一下这一次的建构对战吧。没错，是放在咱们的副频道，从上一支影片里面好像都开始给他丢副频道。虽然说副频道的观看数有那么一点点惨啊，跟主频道比起来，不过没关系，持之以恒下去，说不定会有转机啊，至少跟正频道的建构差不多就好了啦，因为毕竟从正频道转到副频道还是会有一段差距，阵痛期啊。好了，我们就来给大家看一下吧。首先呢，是咱们的第一轮，第一轮的话呢，我觉得就先把齿轮祭品、台风火焰跟那个镭射拿出来。那为什么要拿这些，而不是第四颗拿出那个矿山，或是第五颗拿吸收呢？因为我觉得再拿下去的风险太大，而且这个 SP 也没有那么的重要。我们前面有一颗已经非常足够了，那这边会拿出台风跟火焰的关系，其实也是为了保险，不然的话你用其他骰子有那么一点点的浪费。你不可能第四颗这个时候拿出原子嘛，对不对？也不可能这个时候拿出沙子，因为我觉得还不够，但后面再拿出来就好，因为这一次的排队的队伍，我觉得都可以打到非常大的。如果你今天运气够好的话呢，我们把月亮留到在第四轮再拿其实也可以，只不过因为我想要买个保险啊，就怕中间给它爆掉。要不是这一次的守护给我弄到了六星，不然的话我这个月亮一定要给它上去的。好了，那我们这边就来给它感受一下吧。第一次第一波下去的话，绝对是拿赌博没有错，因为赌博出来之后，我们有很长的时间可以赌，而且是一开始我们时空窗期可以有非常非常的大。中间就算我场上没有攻击骰，可是因为怪物的血量很低，所以随便打也是可以碾掉的，所以一定先选赌博。那第二颗呢，基本上也没什么可以选。你要选转移也不是说不行，但是我都觉得为了保险啊，尽量在这个地方不要搞人。你要搞人，可能很高几率把自己搞死。当然，如果这边有转移，然后又新人弄出超转，然后一丢下去对面死掉，当然那也是另外一回事。但是我觉得这种几率性的事情，在 RD 而言，能够更少发生越好，越能够保底的东西，我觉得会越有胜算就对了。好了，那这个地方为什么不拿圣剑呢？应该很明显啊，现在初期拿圣剑太浪费了，我们还绝对是可以拿到第三轮去的，再拿圣剑就好了。好了，那我们第三颗呢？没错，我就直接把台风给它选起来。好啦，如果其实这边你要搞人，也不是说不行啊，就是转王，那就跟我刚刚讲的一样啊，就怕你转下去，对面都变很好了。而且现在这个情况下，如果你这边拿转王的话，大多数都会有赌博啦，你赌博赌上去，对面赌起来，反正都是运气的问题。那运气的问题的话，我个人是比较不偏好的，反正那流派有非常多，只是这是我喜欢的流派，比较稳定一点点就对了。好啦，那我们这边呢，把台风给它选起来，我们又有火焰，那这边打王基本上是绝对没有问题的，不太可能会崩啦。好啦，接着呢，我这边就先选出咱们的沙子。好啦，其实如果要的话，你要选暴击也不是说不行啦，只不过我想要让它有意义一点。当然，你这边选暴击就可以等到更后面再选沙子了。那更后面的话，可能就第四轮的事情。那与其站到第四轮，那我这边不如再给它稳当一点点啦。毕竟总是会有个万一，反正我这个保险其实算买很大。如果硬要讲的话，其实打到第四轮都有可能，但是也遇不到打到第四轮的对手啊，除非两边都是要同样的队伍，或许是有机会给他上去的。好了，那我们这边，我这边稍微看了一下，有什么队伍自己也已经忘记了。好了，第五回我们当轻松碾过，那接着呢，我们就先把守护拿出来了。因为我觉得守护再不出来的话，等一下王可能会有点难打，尤其是你看等一下的史莱姆，史莱姆出来，我觉得我这边光靠台风跟那个狂战是有那么一点点不足的，因为这边的血量已经有点多了，我们必须要向对面，不是你提早拿出原子，就是呢你的守护要够高星、够高层才可以。这边算是一个小小的门槛呢。如果这边没有先把我们的镭射的星数给它弄上去的话，我们的守护层数就不会那么高，然后我们旁边还要预留它的合成才可以，不然的话呢也会蛮危险的。好，那可以看到我左边的图片可能都是有那个特性的，可是这边呢是没有的，只不过我没有办法再一个一个选。也是可以的。好，我只是在外面选一选比较快，所以这边都是没有特性的。没有特性的话呢，我们总共要合六次才可以把它合满，所以这边要稍微注意一下。好了，那接着呢，我们就把月亮拿出来了。但是啦，我以为月亮这边会非常有用，结果呢，我全场没有用到月亮，对，活生生就把月亮五回合都没了。所以其实也是没有必要月亮的啦。硬要讲的话呢，也可以去盯到第四回合才拿。而对面呢，也把月亮拿出来了。要知道啊，这个游戏基本上就是看。我觉得是打多远啊，因为每一回合都在变，然后你要搞人的话，最容易的会先是把自己搞死，等于是你少了一颗骰子在攻击小兵、攻击王，那我觉得会差非常非常的多。看我现在场上的每一颗，基本上都是有一点点用处的，虽然说月亮没用，但是至少啊。
就是一个保险。好了，那我们这边呢，就直接把我们的狂战变成了圣剑，那圣剑就是来戳王的，只要戳下去，再交给守护给剪头，那基本上是完完全全没有任何的问题。那我这边还要再做些什么呢？基本上就是等原子了。原子的话是沙子，那我这边等一下会选择营养，营养跟原子看有没有机会把它全部灌上去，这样的话会差非常非常的多。只要王不是转王都没有任何的问题啊，重力王也有一点点啊，反正相对而言。就还是给他上去吧，我们先不要管干扰的被干扰的部分，我们还是想自己要怎么成长就好了。好了，我们这边的五星圣剑被搞了，但是没关系，因为我全场都是卡塞的。OK， 咱们的营养给他拿出来，那就很轻松了，我们就可以筛选调整一下。不过这边我还是有点给小啦，我想要把我的月亮给他拿出来用，但是其实完全没有必要，因为根本就拿不出来。所以我觉得这边要的话呢，你不如还是把你的营养全部丢到沙子上面，让你的沙子在前面能够有高星的。沙子出来就有高星的原子，高星的原子的话，前面就会变得非常非常香。而且对面已经先把原子拿出来了，等一下那原子呢就会消失了，代表说对方要打的话只能单靠圣剑，那就差非常非常的多了。我等于是比对方多大力一整轮，代表说对方这一轮会非常非常的稳。可是呢，我这一轮可能有那么一点点不稳，就像是守护如果不高层的话，可能一早就爆掉了。但是呢，没错，现在我们换过来了，我的原子呢拿出来用了对面的换成的火焰甩，基本上应该也只是补小补一下了，主要呢还是靠着月亮跟。圣剑，可是你要与其靠着月亮跟圣剑，不如靠着原子会比较好，相对于稳定的程度啦，比较容易造出来。我原子只要一颗，不用到太高星，在正确的位置上面，对整个战局就有非常非常大的帮助。而月亮呢，你必须要高星旁边又要有圣剑，才可以有非常大的帮助。这个差距的话，我觉得还是有的啦，所以我选择的就是原子后面拿一点。对，因为毕竟虽然说原子的趴伤很惨，但是我还是有东西在剪头嘛，对不对？好了，一样，我们来了一个魔术师，这个状况还不错，陨石还没下来，对面就被炸掉了。那我这边呢，还在思考一下我要怎么排。反正啊，我们有营养，应该不叫不会那么容易卡彩，但是我卡不出一个三星营养，有点尴尬。导致我现在必须要把五星的营养丢到那个圣剑上面。好了，接下来选的是泡泡，就其实也是不无效果，因为你选什么也不对，你不可能在这时候选治。其实选治疗也不是说不行啊，但是与其选治疗去搞别人，那我宁愿选择泡泡去保护自己，让自己的伤害再更大。甚至今天被网搞的话，我的原子还有机会在原位。哎、欸，像我说泡上面有一个泡泡嘛，是不是？等一下如果魔术炸我是炸我那个重力王炸我的话，其实我还是有机会扛在那边的。好了，那我们来看一下这一波史莱姆。其实这一波史莱姆就有点危险了，我不应该把后面的原子给他搞掉了，我没有想那么多。但是我现在搞掉了，也只能想办法给他盯过去了。但是因为原子的关系啊，我们伤害就把他打掉，打掉的速度就变慢，速度变慢的话，对面还打不掉，对面就会先进去了。没错，等于是两败俱伤的概念啊。我们这一次打到了第11回合，我真心觉得已经够恶心了。如果这个时候早就知道的话呢，原子后面也放一些，应该会再更舒服。就对了，我这边其实有点小给小啦。 OK， 好了，今天的影片就给大家到这里啦，希望副频道的建构能够慢慢的让更多人知道。那今天就给大家到这里，我是 BFY， 我们下次再见，321，拜拜。